第100届演武大会决赛马上开始，请所有观众尽快入座。 气势都给我高涨一点，给小师叔加油，有多大给我喊多大。好，小师叔来了。凌月，我跟你嘱咐两句。九师兄，什么事？咱上面那八个师兄，都云游在外，现在大都也是一贯之主了。这山上就剩咱俩这岁数小的陪着师傅，所以啊，你一定把张楚然给我解决了。这要是真栽在那货手里。 下一代天师，不要脸！你这让天师府的人以后怎么出门？放心吧，师兄，我一定会尽全力的。 张楚然，明天一定要赢。八姐，我们认识这么久，还是第一次见你这么患得患失啊！我不晓得该啷个办了，就是。 就是我觉得没有地方可去了，对吧？对，就是这个，好凶哦！我想不到的词，你一下子就说出来了。你们都好凶哦！我见过的所有人都比我凶，大家都晓得要往哪走，大家都晓得要回哪哈。如果我也跟大家一样，晓得我是从哪来的。 大概也就晓得又该往哪走了吧。我也想回家。张楚然，你好凶哦！你啷个会了解我想的这些？我怎么会不知道？因为我也没有可以回去的地方了。你还记不记得我教你那个老农工？记得是记得呀，但是我的气老是走偏。 龙虎山呐，多少年都没回来喽。出来，龙虎山可是爷爷的根呐。当年爷爷就是从这儿走出去的。爷爷，真是大了，也瘦了，瘦了。爷爷这些年不在，吃了不少苦吧。都是爷爷对不起你。你本来是爷爷的孙子。
这些苦都让你受了。黑爷爷吗？不，看来真是长大了。爷爷放心了，爷爷没出息，这一辈子都是东躲西藏的，还强迫你要学爷爷的样子。出来，从今天起不必要东躲西藏了，你想做什么事就大胆的去做，想过什么样的日子就去过，路在你的脚下你就大胆走，爷爷绝对不再拦着你了，爷爷不会离开你，爷爷要看着你赢得这场比赛，还要看你收拾掉我们这帮老家伙留下的烂摊子，最后等着看着你成为真正强大的艺人。不错，要进步。宝儿姐，我一定要赢，而且我一定会赢的。我一定要赢。来吧，让我看看你的真本事。今天你跟我之间只有一个人能站着走出去。一人演武大会，天师角逐，张凌日对张楚岚。天地玄宗，天地玄宗，外观气质根本，广修浩劫，正是冲突。一起化身，很好，张楚岚，短短一个月就能勉强接下我的金光咒，尤其是你的身法，跟之前的笨拙相比，简直判若两人。很好，你的确很有天赋。来吧，让我看看你的雷法有多少进步吧。鹦鹉雷法，掌心雷。阳武雷法，掌心雷。短短时间就有如此提升，难怪师父这么看重你。果然，我还是更喜欢杨武林，堂堂正正。五雷正法，名为五雷，实为五行。春阳烛火，
称心气，阳中之少阴主筋称肺气，纯阴主水称肾气，阴中少阳主木称肝气，五气攒聚为一，所行之法便称为五雷正法。未破身之人阳气足满，所以必是心火领金肺之气率先生发，便是阳五雷。而破身之人元阳已露，故以肾水领肝木之气为尊，让阴气率先生发，叫做阴五雷。阴阳五气各有强弱，修炼必须以一方为尊。师兄啊，这灵玉还是纠结于杨五雷吗？这孩子在人间施展雷法，从来就这一手掌心雷，他始终迈不过这道坎儿，即使面对强手也冒险以掌心雷胜之。可惜啊，这掌心雷就是杨五雷的招式，不管再怎么想往阳的光明正大，阴就是阴，厚重浑浊却又奇诡多变，行将起来如同水云泻地，无孔不入，这才是阴五雷的真面目啊！所以阴五雷又称为水脏雷。这是雷吗？又黏又压抑，明明很危险，但又让人很好奇。灵玉，在大庭广众面前施展雷法，不好受吧？不管什么原因，这就是现在的你，接受的，接受现在的自己。即使你变成一头猪，也要坦然地接受。这一步没有人能帮他，张楚兰，这就是阴雷水脏，七骨炸髓，灼心消滞。若不是用远高于我的修为硬扛，一般的防御能抵消它的，只有你的阳雷，将功。我变强了，才更能感受到你的强大。老实说，来龙虎山之前，我都没有想过能混进决赛，再次跟你交手。你很强。诸葛青很强，王野道长也很强。太极阳手，每个人都在竭尽所能突破自己，我没有办法阻止你们这些人变强，但我会尽可能去接近那份纯粹。有人告诉我，要想打败你们，就不能把你们当作对手。我的对手，是那个超越了极限的自己。张楚兰，你今天很不一样，很好。原来你只有被逼到绝路时，才会露出本来面目。灵玉真人，接下来我要用的这招，
是我新发明的，效果还不太稳定，只有5分钟。足够了，我一定会在5分钟之内解决你。有劳了。把掌心雷打进自己体内，刺激经脉，亏你想得出来了。就像要融掉我每一寸筋骨的感觉，阴雾雷，水脏。我想起来了，爷爷早就提起过阴雾雷的本性。楚兰，爷爷跟你说过的。五脏对应的天干地支都是什么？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那我考考你，心肺对应的地支是什么呢？肾。不错，是肾。先人们呢，把心肺阳气比作成是一只火炼的猴子，这也是心猿这个词儿的由来。心猿还有一个称呼叫行者，先人们认为经历的越多，心智就越坚，就越好锻炼心猿。要想修炼到最圆满的程度，那必须要悟到一个空字。所以心猿的目标就是悟空。你这只小猴子离悟空的境界还差得远呢。另外，心肺阳气还有一个冤家，叫肝肾阴气。所谓五行配肝支，肝肾对应水害，这阴气呢，就好比是泡在水里的一头猪，但它掌管着我们的七情六欲，比如馋嘴滑舌、贪淫好色等等。所以这头猪它要修炼的话，就必须持戒，所谓八戒。啊，当然，不是所有的欲望都一无是处。它的意思就是告诉我们什么能做，什么不能做。所以，这头猪它的修炼目标。就叫悟能。孙悟空和猪八戒。哎，爷爷，您这不是在给我讲西游记吗？是啊，悟空和八戒他们俩阴阳不合，相互对立，但是注定只能有一个出口。所以你一定不要去惊动这头猪，否则肾水乱走，你所练的一切功夫全都前功尽弃了。爷爷，您说我要是跟他们说这个西游记讲的是这些玩意儿，那老师和同学会不会把我当成疯子呀？有可能，有可能。阴雾雷、渗水之类的。爷爷，我今天见识到了。这家伙确实强了很多。你笑什么？我笑我自欺欺人。明明已经破了元阳，练不了阳武雷，却不愿直面，还迁怒于你。我曾经讨厌你，也曾经嫉妒你。张楚岚，对不起。其实一直以来，最糟糕的人
是我。什么？这一脸禁欲的张道长，没想到还有过女人。这场比赛结束之后，估计有很多女孩都会心碎了。真是饱汉子不知饿汉子饥啊！别墨迹了，刚刚从你的阴雷里逃出来，耗费了我不少力气，迅雷的状态也维持不了多久。不过最后还是要跟你说一句，你这货，以后还是得圆滑点。不得不承认，有时候人不要脸，反而活得更轻松。不过张楚岚，我也要奉劝你，要再更端正一些。这就是张楚岚的真面貌，这就是那个不要脸的。爸，您是从什么时候发现他的伪装的？你们眼中的张楚岚怯懦卑鄙无耻，这正是他想让你们看到的部分。这样的他不会让任何人有一些感觉。你看现在人们已经忘记了他是戏曲源流的继承人，张楚岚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又该放弃什么，而要做到这一点必须具备一些素质，隐忍坚毅甚至凶狠。你狂什么？凶狠，这跟他也太不搭边了吧。几个月前张楚岚在异人世界横空出世，我对他做了一番调查，哪儿都通，早在张希林死的时候就注意到了张楚岚，而公司给的判断都是非异人，都认为他只是个普通的孩子。发现这里最可怕的地方了吗？张楚岚放弃了他爷爷传给他的手段，以普通人的身份隐忍了12年，不管受到什么样的欺负和对待，他从来没有出手过，从来没暴露过自己真正的力量。10多年的隐忍，即便他秘密修行，那效率之低下也是可想而知的。现在懂了吧？你们这些同龄人面对的是一个有着10多年空窗期的对手。沈桑，刘以雷，小白虫，在我体内那股相反的力量吗？张楚岚，你察觉到了吗？两股力量相互抵抗，谁先抵抗不住，谁就会输。不过我已经到极限了，师叔，要不让晚辈一招？可以，你出手吧。好，那就最后一招，小白长虫。就算你反应再快，这次也逃不掉了吧。没错，我的小白虫系列雷法确实是可以遥控，但遥控的时候是它速度最慢的时候，它的本来面目是可以牢牢锁定目标的追踪型。我要干翻的是这苍穹。
不起，气鬼莫测，你居然把杨磊用出了阴磊的风格。你的天分在我之上，如果今日你败了，那也只是你我之间修为上的差异。张楚岚，你真的很棒，居然逼得我把自己体内的阴气提升到了极致，完全接受了自己的阴武雷，我也是第一次。张楚岚，你做的已经很好了，堪称完美，但我现在就要击败这个完美的你。就是实力上的硬差距吗？宝儿姐，对不起了。乖了，长出来熟了，没办法从老道士那问东西了。你怎么了？是我自己出了问题，这是我第一次调动体内全部的阴气，真是可笑，从不愿接受阴雷的我，一次全开阴雷就遭到了反噬，难道是老天对我的惩罚吗？那这样是不是算我赢了呀？师弟，你还能继续吗？张灵玉对张楚岚，胜者张楚岚。加赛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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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山兄，凌玉这孩子这是怎么了？谁知道啊，难道是早上吃坏了肚子？我说师兄啊，你跟我说句实话，楚兰跟凌玉的这场比赛，一个是你的关门弟子，一个是怀义的孙子，你到底想让谁赢啊？楚兰是怀义的孙子，怀义这一生过得很苦啊，他的孙子要能赢下艺人演武大会，我也很欣慰。那我明白了，师父，凌玉，你是不是觉得师父很过分呢？是我辜负了师父的期望，没想到输得这么荒唐，居然行差了气，简直有辱师门。我实在对不起师父多年的栽培和师兄弟们的帮助。其实，是我早上给你下了点药。啊？你已经不是正直了。简直就是憨直，是愚直。这是减惊散，也叫神仙丸，神仙吃了也会丸，服下去之后会阻塞气的运行，你早饭里就有这东西，吃吧。我下的剂量只有你全力施为的时候才会发作。原来是这样啊。什么叫原来是这样啊？你叹什么气啊？啊，一副啊总算可以放心的表情。我以为是我犯了低级错误，辜负了师父，原来是师父您摆了我一道啊。你这反应不对啊，你应该是一副遭到背叛的样子，惶恐不安，疑惑绝望，你应该痛苦的大声质问为师，为什么要对我这样。这才对，你现在的反应为师很失望哦。师父，其实我也很想问您为什么，您完全可以一开始就讲出来让我输给张楚兰的。我就算故意让你输给他，你也会毫不犹豫的答应吧？那就太委屈你了。所以嘛，其中的缘由我也不急着知道，修行者有的是耐心。你这个性子要把阴雷用到化境太难了。为师现在就给你一道指示，明天就是艺人演武大会的最后一天，如果要让你做出一个决定，你必须做出和平常的你相反的决定。我们跌落在这个世界。
世界的第几个维度，沉溺在时间之海的迷途里辗转往复，日出日落，现在未来，光年之外的星海，我们是哪一种存在，试图将永恒给予浩瀚星辰，应不应该落日黄昏最后之海，举起。